右张线吊流尾，安尼重复动作哈，然后配合吊场的特性哈，流的特性，再来就是吊 OK 的特性，好 ，OK 的是底漆，好，那我们就可以自己有一个衍生自己的吊法出来哈。我现在吊法就是。今天路北斜坡钓练的，就是练的，小流水，钓看卖。小看来撩一下最深了。现在应该还在涨。有啥物铁的感觉？不来。摇摇晃晃，稳落，安尼表示先拖底了，安尼就好啊，打油啊就好啊，免娘才清楚。那个随着做钓的情况去调整就好，不用那么纠结。教练，咱来钓半群波，2门好了，先2门啊。若是足钓的，咱再来改单钩，那个管副1号。鱼啊！哦，前面就卡了。做调整。在哪里？这里。开钩了？没有，稍微开钩。
抽的，lucky， 靠！抽的呢，小客气啊！啊，刚才这个无换，有点开口，磨到，哎呀，可惜呢，嘿嘿，你看这机会就是安尼啦，一摆就无去啊，哎。可能嘛是看无力。然后我做钓的技巧就是大概都抛中间啦，然后中间过来之后，这边做刀线，刀住，我让那个直线往前带，然后它会慢慢往内靠，然后靠到因为过来会越来越浅啦，所以它会比较卡在那个砂石的交界处这样子，然后右流头，钓流尾，就钓这里就好，然后控住它这样子。最主要是让直线去做延伸张线，不要让那个直线是拖在后面的，这样容易卡底啊。你如果往前带的话，水流往前带。那你做刀线放线的动作，它的饵是会在前面，去做摆动这样子，这样的状态是比较好的。两钩的钩距好像太近。这样就开始倒住它，你倒住浮标，牵也是倒住，倒住之后，直线是比较轻的嘛，跟饵比较轻，水流就会往前带，这样就是做到张线的技巧。对，抽，还好。哦，小黑了，捞一下好了。哎呀，出捞网了，今天呢？舒服，咬了就水，看一下咧，水边，黑黑的哈，这只27啊，27，一斤的啦，1K 啦，保底了。咱的做钓策略就是抛远、刀近，刀的过程，它的那个直线随着水流，它就会做到张线，也全部延伸，这样不管你钓多拖，讯号都可以出来。主要还是要去刀线，你若无刀，你的直线是在后面的，安尼对于做钓技巧来说不是很好了，
往前走，哦，安尼较理想。开始摕啊！落呀啦！啊！哦，最近足歹呢。哦，用电呢，夭寿咧。怎么回事？先讲，无啥会晓钓，居然去用电啦！啊！落呀啦！啊，这是只。哎，感觉大只好嘞呢，这个就是只。哦，我这个钓法嘞，就是铅直接落底，落底之后，现在是在中线啊，中线，那我就直接做刀线的动作啊，把铅跟浮标倒住，倒住之后，它落直线，它就会往流尾的方向延伸啊，然后就这样一直顺着过去，顺着过去，到那个流尾的标点，啊，持续做张线倒住的动作，这样，那讯号来，一样就下去。然后呢，我们的做钓观念就是，右流头，右流头，然后做张线，这里开始刀，做张线，好让直线往前走，然后钓流尾，流尾这标点，很简单哦，右。张线钓流尾，安尼重复动作然后配合钓场的特性流的特性，再来就是钓 OK 的特性，OK 的是底漆那我们就可以自己有一个衍生自己的钓法出来我现在钓法就是铅到底，直接落底。落底它会拖住铅，会做减速的动作。那因为拖底嘛，所以直线是躺在那个底部的。那你要做到张线的动作，它就比较不会卡底。那我们
钓流场的特性控制住了，钓 OK 的特性哦也把它控制住了哦，这个就是我们的钓法。观念搭配你要钓的场，跟你要钓的鱼，然后你的用饵，去做搭配，那你的钓法就出来了。那深度呢，就是随着流速去掌控，流越快，那我们深度就越深这样。因为流快，你刀住线的时候，钓组会被带起来，所以我们流快的时候，钓组是打斜的，怕出的，所以你要水深是重要的。不过我钓做拍出的，安尼要哪鸟对吧？你若要鸟垂直的深度，没意义啊。我们只要做到张线，它就会保持在底部，动态调整。所以是要观察你的浮标，你每一次抛竿的时候，有没有卡底，有没有做到张线，这样比较重要。一直纠结水深，我是觉得方向好像不太对。来，它到底是啥物？卡了啊！卡了吧？没有，它到底是啥物？差不多啊。这样我斤啊。好电啊！好，下课。人越来越多了。这样子。